愿主与你们同在。恭读圣马窦福音。那时候，耶稣又用比喻对司祭长和民间长老说：“天国好比一个国王为儿子摆设婚宴，他派仆人去叫悲情的人来赴宴，他们却不愿意来。他又派另一批仆人去，说：你们对悲情的人说，我已经预备好了盛宴，公牛和肥畜都宰了，一切都齐备了，请来参加婚宴吧。他们却不理睬，便走了。有的耕田，有的做生意去了。其余的抓住仆人，领入之后，杀死了他们。国王大怒，就派军队去，消灭了那些凶手，焚烧了他们的城市。然后对仆人说：婚宴已经齐备了，但是悲情的人都不配享受，所以你们到各路口去，凡是你们遇到的人都请来参加婚宴。那些仆人就到大路上去，把所遇到的无论坏人好人都召集了来，婚宴上就坐满了客人。国王进来巡视坐席的人，看见那里有一个人没有穿婚宴的礼服，便对他说：朋友，你没有穿婚宴礼服，怎么就到这里来呢？那人默默无语。国王就对仆役说：你们把他的手脚绑起来，丢在外面的黑暗中，在那里他要哀嚎和切齿，因为被招请的人多，被选上的人少。上主的圣言。亲爱的兄弟姐妹们，跟你们分享，来参与婚宴的态度。今天三篇读经，特别是福音中，如果正面看的话，
就十分感受很有点奇怪，很难懂。因为这个比喻的听众就是给司机长长老们还有犹太人的民众，他们比较容易明白，因为他们活在当下，他们知道耶稣用比喻就跟他们讲的很明白。但是我们21世纪的人呢，比较难懂，甚至不止难懂，也有一种反抗，怎么变成这样的呢？没有逻辑，这个国王是怎么样的呢？特别是这个比喻的几句话最后一个，这个人来然后没有穿礼服，又被绑起来丢在外面等等。甚至有人说这个呢很奇怪，他在路上把他抓进来吃饭，他怎么有礼服？他的礼服放在哪里？他没有的。如果用逻辑来想的话，那也很有合理的。但是耶稣讲这个比喻不是用这样的来跟我们说的。我看这个比喻和在祈祷当中，我感受到哇，耶稣把这个旧约跟新约的选民合在一起，很厉害。在旧约有3个种人，在新约有2个种人，这个比喻呢有5种人。仔细看一看，第一个种人就是被邀请不愿意来不离弃，很冷淡，不冷也不热，这种人。第二个种人就是很有实际的理由接口的，因为我做生意，因为我要种田，因为我要做这个，要做这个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第二种人不愿意来。第三的种人很奇怪，你不来就好了，你把这个仆人就杀掉啊。这种人呢可能对国王不满意，虽然对国王不满意，国王也邀请他的，就是国王的仁慈。第四种人跟第五种人就是新约的，第四种人就是进来但是不穿礼服。第五种人就进来好好的穿的礼服。我特别跟你们分享第四种人，为什么国王把他绑起来就在外面呢？刚刚我说他在路上把他进来，他们有礼服，请记得如果有其他的人的话就没事，但是在比喻当中就有他一个人。
在大马路，不是他一个人，在大马路有几百个人，千千个人。为什么有其他几百个人、几千个人就穿礼服，你不穿呢？几百个人、千千的人，他们都准备礼服吗？他们没有被邀请的，他们没有准备的。但是为什么就有你？一定你有什么样的问题？不是礼服的问题，而是你自己的问题。这个问题呢，就是他以自己为中心的做自己的决定。一个人以自己的为中心，他不听话的，因为他就说他是最好，他是说他是最棒，他是说他是最有理由的，最有逻辑的。一个人为中心是很固执的人，不愿意改善。他自己，他感觉很了不起。在灵修的方面，以自己为中心的有一些毛病，不愿意改善。有一些人很固执，说我有一些毛病呢，这些毛病让我活很辛苦的，让我活很自由自在的，这些毛病让我自己决定我的生命。他不想换，他不想改。这种人，耶稣很严格的，国王说把他绑起来丢在黑暗里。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虽然有五种人多多少少因此在我们的心里，有时候我们不冷不热，不理睬；有时候我们有借口不祈祷，不敬他；有时候我们对耶稣、对教会、对弥撒有反感。有时候我们成为基督徒，我们还穿自己的旧的衣服，不穿基督徒的礼服，基督徒的新的衣服。我喜欢我的衣服旧的，不喜欢改，旧的我自己的味道，新的没有味道。第五种，我们有时候也很认真的、很热心的、很虔诚的，希望我们热心虔诚的久一点，不要太短，不要只有一个月、两个月、一年、两年。我们一直要穿这个基督徒的礼服，
一辈子的我们的生命。到最后的耶稣也看到我们穿婚宴的礼服，所以今天耶稣讲这个比喻，不只给2000年前的比喻，而是给我们每个人。我们愿意成为哪一种人？我相信你们都坐在这里，就是这个参与婚宴的礼服的，有穿礼服的，但是我们需要保持继续穿这礼服。在圣经里面也讲关于这个婚宴，就是讲天主跟人结合，弥撒就是天主跟人合一的，跟人结合的。所以我们每次领耶稣圣体，我们跟耶稣结合，我们穿耶稣的礼服。昨天不知道有没有人去在网络看这个直播，有一位真福的Gaglo Agudis 15岁，他1991年出生，2006年离开这个世界，15岁而已啊。昨天在意大利亚西西主教座堂那边举行，封他为真福。我很感动，就是他的父母、他的兄弟姐妹还在呢，多么幸福啊！他的同班同学都在呢，15岁成为教会一个很大的、伟大的人，跟今天的福音的，因为他穿基督徒的礼服，就是他很爱耶稣圣体，他很爱耶稣圣体，同时他很喜欢念美贵经。如果你们有空，可以在网络看看他的故事，很感动人。才15岁的男孩，在这个平凡的生活中很伟大，因为他跟耶稣在一起，因为他很喜欢耶稣基督的礼服。所以我们在一起，我们祈求耶稣基督鼓励我们，他不断地把他的衣服给我们了，我们要不要愿意穿？我们一起来选择，一起来决定。他很渴望我们穿他的礼服，祈求耶稣基督帮助我们，也邀请你们也为我祈祷。我的五种人在我的心中偶尔出现，也为我祈祷。